说在网上发现的，用这个一个咕噜一瓶啊，就是这个应该是，这样就需要蘸一下。对，这咕噜的话，看起来非常好使啊，可以说呢，花一块钱啊就解决。如果先配人需要用它有一，哎，这个就榨透了啊，榨透了。榨透以后的话呢，就把这个胶水呢涂在了这个眼睛腿上，对，这里面眼睛腿里面有一些个空间啊，把它充满一下就可以了。这还得用点劲儿啊。OK， 基本上一擦就可以了。哎，这也可以了。那经过两条腿如此类似的处理呢？